要咚的一声。钓鱼路上碰到的废弃用1万块救下这辆绝版，赚下来2块8一目，现在只想把它打着。这油管爆了，都落地上来了，只好尝试用化气打气。启动了吗？现在是启动了，加油！可是依然没点着。油泵那一块线路出问题，这里线路进水烧，全部烧掉了，整条线都烧掉了。它其中有一条线是接到那个启动马达的，启动的瞬间这个灯就会起来的那种。为了这个车，我们决定把汽油压进去。来，启动，可能还是电路有问题。没点动啊？电了？不可能啊！你量上去没电了，哪是不坏了？啊？没电？那是不是这里面坏了呢？拆下来发现喷油嘴锈的孔，发现一个问题解决一个吧。喷油嘴先用超声波处理一下。可能天气也太冷了，这个有好几天没有用这台车子，现在喷点换新进去，现在把新的喷油嘴全部换上去。点火！要咚的一声。还是发不着，是不是发动机都有问题？再来一下，再启动一下。哎，决定用螺丝刀让气门大开。来喽！终于，牛逼！发动机没问题，就可以放心的拆解翻新了。这种废弃的老车，想要翻新的彻底，当然也必须拆空。谁能扛得住时间这把刀呀？塑料都和粉尘一样，一碰就碎。越来越远的道别，渐成伤悲，侧脸还是很美，我用眼光去追，倾听着你的泪。内饰也都要拆空。在这种来回，这个应该和阿三的电线杆一样乱，看这个老化程度也是废了。顶棚也拆下来。这一整个大机器出来了。这个后窗的硬件还在滴水，内饰总算拆空了。这个车有2个电瓶，都给它取下来，把这个备胎也拿下来，整体拆的就差不多了，到处烂的窟窿都要好好的修补修补，真期待它翻新好的样子。